原标题：孙权已经夺了荆州，为什么还要杀关羽呢？在汉末三国这一历史阶段，荆州是兵家必争之地。公元220年前后，关羽北伐襄樊，没想到遭到东吴的偷袭，在丢了荆州后，关羽率数十骑出逃，一路突围至距益州边境不过120里的邻居今湖北省襄樊市南漳县。不过非常不幸的是，关羽还是遭遇了东吴潘璋部将马忠的埋伏，被擒，和长子关平于邻居被害。在关羽被杀之后，兄弟刘备自然不会原谅东吴，于是刘备率领蜀汉精锐大军讨伐东吴，虽然最终被陆逊击败，但仍然让孙权感到心有余悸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孙权已经夺了荆州，获得了实质上的好处，为什么之后还要杀关羽呢？一，首先在三国时期魏国著名的战略家刘烨看来，关羽被誉为君臣，恩犹父子，于死不能为兴军报敌，于忠使之分不足，由此孙权如果只是夺回荆州的话，很可能刘备不会兴师伐吴。但是孙权只要杀了关羽，刘备是一定会兴兵为关羽报仇的。如果刘备不为关羽报仇，自己在蜀汉的声望将受到严重的损害。所以对于老谋深算的孙权，应该能预料到杀害关羽的后果。所以在笔者看来，孙权杀害关羽等人，就是要明确和蜀汉断绝关系，以此向曹操表明态度，从而稳固孙曹之间的联盟。而在杀害关羽后，孙权将关羽的首级送给了曹操，在笔者看来，这就是孙权交给关羽的投名状，表达了自己和刘备决裂的态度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孙权为什么想要和曹操结盟呢？对此在笔者看来，原因有两个方面。一是确保东吴和蜀汉两家开战的时候，曹李不会帮助蜀汉一起进攻自己；二是通过曹操积极掌握的汉献帝，从而解决自己地位低下的。彼时曹操携天子以令诸侯，刘备则在马超、诸葛亮等人的支持下进位汉中王。但是即位20多年的孙权，官方职务依然只是个讨虏将军、会稽太守。三，对于野心勃勃的孙权，讨虏将军、会稽太守显然是非常低的职务，不利于自己执掌江东群臣。为此孙权通过杀关羽来向关羽示好，以此获得东汉朝廷册封的爵位和职位。对此曹操没有让孙权失望。公元220年，曹操上表汉献帝任命孙权为骠骑将军，假节兼荆州牧，封南昌侯，从名义上承认了孙权对于荆州的统治，并且给予孙权南昌侯的爵位。对此孙权自然也是投桃报李，派效力梁豫向朝廷进贡，又将原先俘虏的朱光等人送归北方，做出示好举动。四，最后孙权杀掉关羽也是不希望放虎归山，并且暴露了自己想要吞并刘备的益州，从而全据长江的意图。根据《三国志·周泰传》记载，后全破关羽，欲进土蜀，拜太汉中太守，奋威将军，封陵阳侯。在占据关羽、拿下荆州后，孙权对于蜀汉也有想法，所以拜周泰为汉中太守。值得注意的是，此时的汉中之地是在刘备的手中，孙权此举表明了自己想要进攻和消灭蜀汉的野心，所以对于关羽这样一流的武将，孙权自然不能留给刘备所用，才会在夺取荆州对关羽等人斩草除根，以绝后患。当然让孙权和东吴没有想到的是，曹魏也不是那么容易被摆布的。在夷陵之战后，曹丕就率领大军进攻东吴了。面对曹魏的强大压力，孙权又一次调整了自己的对外策略，选择接受诸葛亮的善意，再一次建立了吴蜀联盟。文情怀历史更多内容，
欢迎关注微信公众号秦淮历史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